我们从昨天晚上到今天早上一直在上货，就整个上了一个通宵，平时的两到三倍左右吧。4月25号，记者在北京西直门盒马超市看到来往顾客络绎不绝。工作人员表示，从24日下午4点起至今，店内客流出现明显上涨，门店已经立刻进行紧急备货，目前店内各类商品供应充足。盒马相关负责人表示，北京出现急增需求后，盒马已加大物资供应量，目前北京40家门店供应充足。从今天早上开始5点多钟，就是我们从这个山东、河北多个这个基地增调的这个200多吨的这个蔬菜啊、肉蛋奶啊，这些就已经到达了北京。目前盒马的备货量已经达到日常的4到5倍，所以说还是能够保证大家能够平稳物价且供应充足的这样的一个情况。因为大家可能会突然间产生了这样需要就是采购的这样的一个需求，可能会出现一些在配送时段已经显示运力紧张，但是我们也会通过人手去不断的调整，然后尽量的去满足大家这个线上的需求。在北京西城区一家物美超市中，人流量同样出现明显增长。记者看到工作人员正在对部分售卖较快的商品及时进行补货。物美相关负责人介绍，为满足市民消费需求，24日晚物美北京各门店已采取营业到最后一名顾客离店的自然闭店措施。目前物美各家门店物资充足，肉蛋奶等民生物资供应量加倍。从昨天这个关门开始，然后一直到今天早上4点半，就已经补了5次货了。我们会按照平时日销量的1.5到2倍左右去保持库存，特别是针对这个肉啊、蛋啊、菜啊、米面粮油这种就是大家可能比较关注比较多的一些商品。对，我们还增加了这个大库的供货频次，特别是风控的这个小区周边的这种门店，除了提升2倍之外的这个供货量之外，还会根据实时的这个销售动态去实时的补货。家乐福相关负责人表示，对于疫情这类紧急情况，他们有完备的应急物资供应预案，尤其现阶段正是春菜上市时期，出现缺货的情况可能性不大。那现在呢，马上进5月份了，那河北的蔬菜、山东的、河南的，包括辽宁的黄瓜、蔬菜全都上市了，所有的货源都非常充足。我现在就在库房，我们的车都在不停的周转，往上装着运菜，一根菜都不会缺。从综合上来说，就这个时候我们的价格都是下行的，就比上个月环比同期下行了30%价格。以上商超负责人均表示，未来将持续进行保供稳价，市民对北京未来的物资供应也不必担心。我们整个北京的物资的这个调配和这个储备一直都是比较充足的，而且呢就是在上游的这些原产地呢也都是能够提供稳定的货源。这个我们现在肯定都是呼吁大家理性购买的，就正常的去购买的话，它是非常充足的。